来吧。那我看嘛。要干嘛？要干嘛？放手！要不要？爸，别呀嘛！爸，三子，爸爸谁的？你的是不是？还是大家的？我的。车上有没有东西？大哥。车上的味道，不管，很奇怪的味道。那我要查证你身份，你没有带身份证啊！我要查证你身份啊！驾照，那我看嘛。照片一样的吗？哦，现在的啦，哦。那有带驾照就拿出来啊，对不对？说没带证件，还是你身上？要干嘛？要干嘛？放手！要不要？爸，别呀嘛！爸，三子，爸爸谁的？你的是不是？还是大家的？我的。车上有没有东西？大哥，先动车。喂，都蹲下去，都蹲下去。等一下。老戴先，老戴先。爸，一开始不是。我再说最后一次，下车！喂，哎，自己请他下车，叫科车来拒绝检查，啊，直接冲撞。那保安局立即展开这个专项组的追缉。下车！来，来。